大陆国家主席习近平礼拜三出席深圳经济特区成立40周年大会，却疑似身体为恙，频频咳嗽。自觉站在党和国家大局上想问题、办事情。由于演说是现场直播，习近平只要一咳嗽，央视就刻意把镜头转到台下，但背后还是能清楚听见他拿水杯咳嗽的声音。中国特色社会主义。深圳经济特区40周年纪念是习近平这次广东南巡的重头戏。前2天，习近平还分别前往潮州和汕头视察，当时他精神奕奕，还在人群包围中讲话。我这一次到广东来，就是进一步对国内外宣示，中国共产党领导中国人民会继续坚定不移地走改革开放的道路。不过当时习近平身边不论官员还是拿手机抢拍的民众，通通没戴口罩，也没保持社交距离。事隔1天，习近平就开始咳嗽，难免引发联想。深圳坚持实行引进来和走出去。除了咳嗽话题，习近平上任以来，光到广东南巡就有3次。18大以后，第一站就是到的深圳，到了广东。第一次是2012年时，习近平刚上任，特别选择和1992年邓小平类似的考察路线，宣示拼经济。第2次是2018年大陆改革开放40周年以及港珠澳大桥开通，再来才是這次的深圳經濟特區成立40年，每一次都和經濟有關。同香港一河之隔嘅深圳，70、80年代被形容為荒蕪。當年深圳 GDP 國內生產總值只係香港大約160%。深圳40年来 GDP 快速增长。1979年成立经济特区前 ，GDP 只有1.96亿人民币。1996年首次突破1000亿，到了2019年 ，GDP 更是达到2.69兆，不止增长逾10000倍，还超越香港。配合经济特区40周年纪念，大陆官方拍摄宣传片，呈现深圳的繁荣景象。但各界开始担心，邻近的香港会不会有天被深圳取代？深圳开通的国际集装箱班轮航线219条，通往100多个国家和地区的300多个港口，外贸出口总额连续27年居全国大中城市首位。其实，北京公布的深圳5年改革蓝圖已表明，深圳會扮演粵港澳大灣區中的引擎角色，香港周邊的城市變成要互補配合。未來去中山去唐山咁咁你香港點呢？咁樣係咪？咁你唔會經過葵涌貨櫃碼頭噶啦嘛？肯定係咪？都未必會經過赤鱲角機場噶啦。過去我生產嘅嘢，我要符合歐盟嘅標準，我買歐洲、美國標準，而家可能要我哋國標。尤其目前大陆面臨美國經濟圍堵，習近平更希望透過深圳當樣板，強調大陸不受影響，走向復甦。南巡之旅多少還是帶點政治意味。TVBS 新聞綜合報道。網上看新聞，請下載 TVBS App 或直接按訂閱 TVBS 新聞頻道。